伦儿，你先出去。 青青，你的伤可好些了？好多了，夫人。那日我和左京……不必说了，是本宫一意孤行，让你受苦了。 往事已矣，来世可追。过往种种，我已经放下，夫人也不必再纠结于心。你这个孩子呀，心胸如此的豁达，如此的宽容。 我只记得，当日与夫人把酒言欢，相谈甚欢。相信那时夫人对我亦是真心。